不管怎么样都是好事，是不是？所以因此为你运转积极的一个原动力就是好事。好，那你中间呢有什么觉得 XYZ 好像对又想不对的，这个时候呢就是回去地毯式搜索，对不对？详加确认是哪个环节不对，是不是？总而言之啊，人生如戏嘛，在戏中要合乎这个运转的情理，对不对？大家如果如何在推动，你在那边自命清高的，好像有，好像没有，那就是你选择，是不是这样？哎，就好像什么，我想起来了，说这个唱歌，现在我们那个好节目，因为你知道吧？好不好看？好看，好看啊！那你有没有大家告诉大家？有。你知道今天共修课现在啊，我们二楼现在在录影。为什么？因为歌手没空啊，人家说就今天，那怎么办？那就今天啊，那怎么办？毕竟我们现在还是 small potato， 是不是？嗯，他说今天就今天，等到我们 potato 稍微长大一点，什么今天？明天？那为什么？今天共修，过来一起修，他就来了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这世界很现实的嘛，就长都不得性嘛，是不是？就这样嘛。哎，现在好歹。我们现在的因为你的节目比原先节目内容丰富多了，是不是？对。主持人也一直在加，歌手一直在加，乐手也在加，是不是？希望每个礼拜就希望创造不同的新鲜感出来。哎，不是只有演给你看，好不好？好不好啦？那你说好，那是什么？不是只有演给你看的意思，就是说，不是只有你在看啦。你在看的之前，你先去找100个人来看吧，是不是？所以这叫做没有说没有是只有演给你看而已的意思是长这样的。你不要说对啊对啊，我知道啊，礼拜六晚上8点的我知道啊，你知道什么劲儿？赶快去宣传啊，赶快去呼朋唤友一起来啊，是不是？要不然你说呢？因为你不要看那眼那个就是一个多小时。花多少人力物力啊？真的啊，因为你产生是从民间产生的，从我们的志工发动起来的，后来被这个官方这个一起来运作，是不是？因为觉得这名字取得不错，叫因为，是不是？那就来了。那现在你在看的是真的是大家一起来啊，职工志工一起来的结果。是长这样的，对不对？那你不要辜负大家的好意吧。所以咯，你又来咯，除了每天跟人家辅导你家以外，要因为你哦。因为你一下，我问你啊，你看起来甜美，既然讲了辅导你家，不讲因为你，是不是可惜了？是。对不对？对。除非你说这个挤眉弄眼，人家看得很抱歉的，你就因为你也别提了，要不然又死一个了，是不是？等一下再说，是不是？如果你状况很好的时候，讲到辅导你家讲因为你嘛，是不是？那上去看一看，想一想，哎，还可以啊，不就结了吗？他今天才入这个因为你的平台，明天他了解什么叫超级生命嘛，后天他去看看这个本书，大后天他肯定就是发光发热了。